历史5课：考古发现与圣经真实性。1979年，一位以色列少年在耶路撒冷老城外的山坡玩耍时，不小心踩松了一块石头，掉进了一个地下墓室。这个看似意外的滑倒，竟然成了20世纪最重要的圣经考古发现之一。考古学家赶到现场后，小心翼翼地挖掘，结果找到了2块银质卷轴，上面刻着熟悉的令人心跳的加速文字：愿耶和华赐福给你，保护你。民数记6章24节。这2块银卷轴比死海古卷还早约400年，是目前已知最早的圣经文字实物证据。换句话说，考古学不只是让我们挖出古代文物，而是在一铲一铲之间逐步验证信仰的真实性。但也有人说，圣经充满神迹与传说，是古人美化后的历史，不足为信。那么，铲子能否为信仰挖出真相？这正是我们这一课的焦点。1. 圣经是神话还是历史？一场从文物开始的辩论。很多怀疑论者曾经说，圣经记载的人物多半是虚构的，尤其像大卫王、所罗门这种英雄人物，根本是以色列人为了国族荣耀虚构出来的。他们的论点乍听之下很有逻辑，圣经写得太戏剧化，没有独立历史资料能证实大卫的存在。所罗门的圣殿太宏伟，却没留下遗迹。直到一块石头彻底改变了一切。1993年，以色列北部的丹城遗址出土了一块破碎的玄武岩碑文，经解读后赫然出现一句：我击败了以色列王与大卫家。这是首次在圣经以外的考古文物中出现大卫家这个词汇，证实大卫并非虚构人物，而是真实存在过的历史人物与王朝奠基者。这一发现震撼了圣经学界与考古学界。当人们开始对圣经产生怀疑，考古学却在沉默中给了最有力的答复。2. 从传说到实证，考古学如何替圣经说话？有句话说，没有出土就不能确定，但另一句话也很重要，没有出土不等于不存在。过去100年来，许多圣经事件与人物原被视为虚构，却一一被考古发现所证实。约书亚与耶利哥城，圣经记载，以色列人在约书亚带领下攻陷耶利哥，城墙在号角声中倒塌。20世纪初，英国考古学家凯瑟琳·肯扬曾声称，耶利哥城的城墙早在约书亚来之前就倒塌了，因此否定圣经的历史性。但后来的重新调查与碳14鉴定发现，耶利哥城的倒塌确实发生在公元前1400年左右，与圣经的时间线吻合。而且最特别的是，城墙是向外倒塌的，这与城内攻击不同，更符合圣经中神使城墙塌陷的描述。所罗门的城市建设，有人说所罗门有没有那么强还不知道，圣经可能只是夸大而已。直到考古学家在哈马、基色与米吉多等地发现结构几乎一致的城门与防御设施，并推断这些是出自同一时期、同一规格的建设。圣经中早已提到所罗门建造基色、夏所、
何伦与米吉多，列王纪上9章15节。这些城门的发现正好与圣经记载吻合。当我们怀疑信仰是否只是神话，铲子却给出历史的证据。3. 从圣经人物到耶稣，那位历史中的神子，最受质疑的不是摩西，不是大卫，而是耶稣。许多人说，耶稣真的存在过吗？还是他只是一种信仰的象征？塔木德与罗马历史记录，虽然耶稣没有留下亲笔文献，但有许多第1世纪的非基督徒资料提到他。犹太塔木德称他为一位在逾越节被钉十字架的行异能者。罗马历史学家塔西伦在编年史中记载，尼禄皇帝将火灾罪名归给一群叫基督徒的人，他们的名号源于一位被本丢比拉多钉死的基督。这些记录不是来自信徒，而是来自当时的敌对政权与宗教体系。也就是说，耶稣的存在并非只能从圣经得知，而是被多方历史文献交叉印证的。墓园与十字架的证据，在耶路撒冷发现一位被钉十字架的犹太人骨骸，脚踝还有穿透的铁钉，证实圣经描述的处刑方式。传统的耶稣坟墓地点也与第1世纪犹太人墓葬风格相符，符合圣经叙述，是从来没有葬过人的新坟墓。这些发现无法100%证明耶稣就是神，但却强力支持他确实在历史中真实的活过、受死、被埋。4. 那信心与考古之间是对立还是互补？有人会问，如果需要考古证据，那信心算什么？这是个好问题，但信心不是盲信，而是建立在可信基础上的信任。考古学无法证明神迹，但能证实那些神迹发生的背景与人物是可信的。正如一段恋爱关系，当你发现对方说的话都能一一验证时，你不会说那我不需要爱了，你会更深地信任他。信仰不是建立在虚幻的幻想中，而是历史中可以站立得住的真理。5. 铲子掘开的不只是泥土，是信仰的根基。考古不是用来证明神迹的，但它却一再证明圣经没有乱写。每一个出土的印章，每一段古城的遗迹，每一块石碑，都是上帝在历史中留下的指纹。当人说我不能相信圣经，因为它太古老、太奇幻、太不合理，神却借着那些尘封千年的瓦片回应，你以为我只是传说，我却一直在历史里等你发现。结语：信心从泥土中长出来，你不需要是考古学家，也不需要背出所有圣经事件的时间表，你只需要知道这一点：你的信仰不是建筑在虚空之上，而是在历史之中有根有据地站立着。当你翻开圣经，读到那些名字、地名、事件时，不再只是故事，而是真实曾经发生过的历史。而这本书的主角耶稣，不只是故事中的人物，他是真实的来过、活过、死过，并且复活，如今仍然活着的那一位。铲子挖出的是遗迹，但信心挖出的是永恒。